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今天節目的大主題，我們會來關心美伊戰事。今天會來特別關注美軍死傷，現在已經近100人，瞞不住了這個數字。尤其今天也要來關心川普現在大規模集結兵力，怒嗆會針對於伊朗的報復行動會加倍奉還。伊朗的部分攻勢也非常強烈，第23波的飛彈3階段打穿了美軍基地，決戰中東一觸即發。今天的節目我們會做一個深度的剖析。先歡迎在場來賓，前資深外交官介文基大使。思敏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時事評論員王尚志尚志哥。思敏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清華大學講座教授張延廷張將軍。思敏好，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開始之前，先記得幫我們節目按讚，留言區寫下思敏在哪一個城市收看，我會親自做回復。也歡迎觀眾朋友寫下熱推這2個字哦。那麼看到熱推鍵按下熱推，也歡迎加入我們的環球大戰線會員頻道。今天的美伊戰事3個火線話題，等一下請來賓特別幫我們做解析。美軍現在死傷已經近100了，現在最新的一個統計哦，川普怒嗆說，接下來針對於伊朗他會加倍奉還。那麼現在呢，在軍事上他已經快速的集結了，不管是戰機、海軍陸戰隊，甚至是以色列也準備要重整好一起來參戰了。會不會從這一場戰爭從空襲戰現在變成一個全面戰爭？這是第一個問題。第二件事情，伊朗方面啟動的第23波的行動，3階段攻擊的地點包括了多處的美軍基地，包括了巴林、科威特，甚至也鎖定了精準打擊，像是打美軍的雷達、防空系統等等，他已經找到破解美軍優勢的新打法嗎？最後，現在包括了荷姆茲海峽之外，曼德現在也要同步的進行封鎖，等於鎖住全球20%的石油出口。伊朗把這場戰爭從中東拉向了全球，用能源戰來逼美國付出更高的代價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會做一個深度的剖析。而這場中東的戰局，我們可以說現在已經真正的失控了。美軍已經連續第10天空襲伊朗，川普還親自下令要擴大針對於伊朗的打擊，目標摧毀伊朗在荷姆茲海峽周邊的所有的航運能力。而來自於美軍的中央司令部也最新證實了，現在呢，他們攻擊的目標包括了伊朗南邊的島，包括了阿巴斯港，還有它的格什姆島等等哦。那麼我們也來看到呢，在當地可以看到的是爆炸聲不斷，荷姆茲海峽現在陷入在戰火當中。而我們關心為什麼川普這一次會要來針對於伊朗做一波新的打擊，原因就是因為昨天我們節目關心到了，當時啊，這個美軍的約旦基地被伊朗攻擊，造成2名美軍喪命，所以川普決定要再次的擴大打擊，甚至他喊出了說，接下來只要伊朗再殺害1名美軍，一定讓伊朗付出數倍的代價。美國白宮也透露，川普最快在本周，甚至是幾天之內，就有可能決定是否要進一步擴大軍事打擊，變成一場全面的作戰。趕快來看到現在美軍的最新軍事動作的集結，有哪一些武器已經全部出來了，包括了 F-16、F-35、KC-135 空中加油機已經全部向中東地區做集結。兵力的部分，第11海軍陸戰隊遠征部隊一共是2000人，也準備要出發了。除了美軍的各種軍力之外，現在還有包括了以色列。以色列方面已經講了，這是他的參謀總長說，做好了伊朗隨時恢復，針對伊朗恢復戰鬥的一個準備，隨時會來開戰，就等川普一聲令下。我們要來看到伊朗方面也是非常強硬的做回擊，最新來自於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宣布啟動納什爾2的第23波的打擊，一共是分成3個階段來做打擊，包括摧毀了巴林的空軍基地。當地有非常多的無人機維修的設施也在這邊被摧毀了，而包括了在巴林當地的港口，甚至是科威特的美軍基地設施也都被毀損了。再來看到的是，伊朗更直接宣稱了，接下來已經呢把巴林的美軍在當地的雷達、防空系統都列入了打擊名單當中。理法的一處愛國者防空飛彈也遭無人機給重挫，並且聲稱呢已經打擊了科威特美軍的預警系統，甚至是無人機的 MQ-9死神無人機的機庫。針對於戰損的部分，美國一直說呢，他們其實沒有太多的美軍傷亡，刻意要淡化美軍傷亡人數。但是來自於紐時最新踢爆，五角大廈是不是刻意淡化這些傷亡人數呢？統計過去14天，其實已經有近100人受傷了。
甚至連美國官員也都坦言說，他們不敢公開這些傷兵的資訊，其中一個原因就是擔心伊朗借此來掌握整體的部署狀況，進一步要提高精準的打擊度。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要請教大使怎麼看了。范斯日前也承認了，坦誠說單靠空襲是無法打倒伊朗的。接下來美軍大動作的集結，難道真的要打這一場地面戰嗎？美軍現在也不公開他的傷兵資訊，是怕被精準被伊朗給掌握住嗎？謝大使怎麼看？对，其實范斯他代表了不願意全面開打的這一派的想法。那當然，美國也有些媒體報道說，有人希望打得大一點，那就是美國戰爭部長 Hexas。所以顯然，這個川普政府內部有兩派人，主戰跟這個組合的。那最後當然由川普來決定了。那川普事實上的話，他嘴巴講的那種打擊的力度哈。事實上，我認為遠大於美國對這個伊朗目前實施的打擊的力度，因為他嘴巴講得很狠，然後實際上看起來這個戰場的範圍哈沒有擴大，也就是你也沒有聽到這個伊朗的首都，比如說德黑蘭受到攻擊的消息嘛，你也沒有聽到伊朗的重要城市被轟炸。那現在看起來好像大部分美軍的攻擊都集中在伊朗的南部，尤其是跟荷姆斯海峽的攻擊或防守相關的這些伊朗的軍事設施。當然有一些變化的，就是說，美國這一次也打了很多，所謂伊朗在抱怨的說，你打的不是軍事設施，你已經打到民用關鍵基礎設施了，你打了發電廠，你打了海水淡化廠，你打了橋樑，你也打了什麼？你也打了這個隧道。是。那事實上，我看到一個橋樑被炸的，可能是伊朗那邊發布的消息啊。我看那個橋也不是說很重要的橋，那個橋看起來也不過差不多短差不多20公尺的橋是被炸掉了。那是外面傳出來的這個橋。所以到底現在這個川普的想法是什麼？當然，從軍事的角度上來看，很容易就解讀現在美國打擊的目標主要是在爭奪荷姆斯海峽的掌控權，因為現在這一波打起來，最主要的矛盾還是在荷姆斯海峽，因為美國是希望這些船隻走這個荷姆斯海峽的靠阿曼這一邊，靠南部，那伊朗就堅決不允許。是你船隻不靠我北邊的水道，你要走南邊水道的話，那就是什麼無人機與水雷來伺候。所以這個就在美國在爭取這個荷姆斯海峽目前的這個主導權嘛。所以，那美國的這些攻擊行為也都集中在荷姆斯海峽那一連串的島嶼，那這些附近的設施都有被攻擊的這些記錄。是。那另外，美國現在這個，所以會不會打陸戰？我認為，即使是打的話，也是小規模的。為什麼？你打這個陸戰，以這個164萬平方公里土地的伊朗的話，你派2000人，那打一個小島差不多，而且那個小島上面好像也沒有什麼掩蔽設施。你現在的這種目前的戰爭的進行的方式的話，你這個2000人上到一個小島，你沒有足夠掩蔽設施的話，那你有沒有足夠的這個所謂的攔截對方無人機或者說導彈攻擊的話，那是很危險的。那個傷亡很快就會突破現在的18個人的傷亡，因為現在美軍的傷亡，照昨天美國這個五角大廈公布的官方記錄，也就是說一共是死亡18個人，受傷447人。當然，你剛剛提到這個傷兵他們的受的哪一些傷，這個外面的猜測大部分都是什麼？都是這個被震傷，或者說都是炸彈爆炸的時候，如果沒有被直接炸死，要不然就是耳膜啊，或者說這些受到很嚴重的損毀啊，或者這些震傷啊這些之類。可是呢，這些是不是有嚴重的部分？因為前一陣子美國媒體就說出來，就變成就是說，當在3月的時候，當美國一個基地被攻擊的時候，那個指揮官自己本身先溜了嘛。對。那另外還就是說，這個出現傷兵的時候那很重要的就是說，美國在地的
這一些醫院並沒有緊急施救的這個能力。很多的傷兵是要靠就要快速的運送，把它運到德國或者歐洲的比較有先進因為戰地醫院是分好多等級的，你那種要實施急救，你要能夠很快的把它運送到的，那這個部分也是很大一個考驗。不過整體來講的話，川普最大的軟肋可能就是說他不能夠見到大規模的美軍的傷亡。對，如果有大規模美軍傷亡的話，那可能受傷的不是伊朗，而是川普的選情。那所以現在看起來一切就看川普了，他能夠承受多少美軍的傷亡，是他能夠承受这個每一桶石油價格升到什麼價位，那這兩個是他的軟肋。好，我們再快速的回復一下。那其實這場戰爭打到現在已經造成了18死，美軍的部分還有470多人受傷，這是美國自己親自證實的。那其實光是這2周就有近100人受傷，所以死傷可以說是快速的增加當中。我們也看到這一次美伊互相打對方其實也是做一個精準的打擊。美國現在主要鎖定伊朗，包括他在荷姆茲附近的港口，許多個港口。伊朗的部分則是打美軍的他的基地，包括昨天我們看到的畫面，約旦當地的基地。那現在如果說基地一直都被打的話，美軍接下來要怎麼樣才能夠集結他的兵力呢？那是不是打這個美軍的基地，對於伊朗來說真的是一個很好阻止美軍形成完整攻擊力的一個方式？伊朗找到了一個新的公式嗎？那張將軍怎麼看？我認為現在就是因為伊朗都是波斯報復美軍所派出的武力是來自於哪一個國家哪一個基地，那伊朗就選擇報復那個地方。所以你注意看。沒有沙烏地阿拉伯，因為沙烏地阿拉伯我們講要求美軍不要從沙烏地阿拉伯來起飛來對伊朗施攻擊，那約旦有打約旦，所以約旦還在沙烏地阿拉伯的西側他都打。那現在就是美軍要不要打地面戰？我認為他考量的蠻多的，有3個重要考量。第一個，盟國不支持。你要知道，波灣戰爭也好，伊拉克戰爭也好，甚至阿富汗戰爭也好，盟國都有參加。這一次的伊朗戰爭，法國、英國、德國，英國跟美國的關係最好，英國都沒有參加。那你就知道，意大利也沒有。那盟國不支持，美軍要單獨對伊朗實施地面戰，美軍願意付出這方面的代價嗎？要不要？所以盟國不支持，造成美國總統川普這方面的考慮就會籌措再三。第二個，聯合國不支持，聯合國沒有決議說都要對伊朗實施動武，沒有聯合國的授權。到現在為止，雖然已經3月、4月、5月、3、4、5、6、7，就將近5個月了，聯合國沒有授權，那美國變成這個出兵的正當性就受質疑。是，你這個以前的時候都有啊，阿富汗戰爭、波灣戰爭都有，聯合國有授權，反恐戰爭有聯合國有授權，這一次沒有，所以美國就擔保了。那第3個呢？就是美國的怕這個所顧慮的犧牲太大，美國的意願也不高。你看這個聯合國不支持，盟國不支持，你意願也不高，所以伊朗他就有底氣哦。那叫有底氣，大家來玩嘛。那現在美國的國家戰略目標不清楚，美國如果國家戰略目標，美國要使伊朗國家意志屈服，那你就要軍事作戰，在作戰意志就要讓他屈服。沒有讓軍事作戰意志讓伊朗屈服，你伊朗的國家意志不可能屈服的，是這個有邏輯關係的。那美國也不打地面戰，因為打地面戰3個條件美國都不具備。第一個，美國的輜重沒有到位，坦克是打地面戰，坦克、自走炮、榴炮都要到位哦，輜重沒到位。第二個，後勤沒到位，打仗要後勤，不是說我打自動上去了，那你後勤的彈藥、後續的要不要上去？要，沒有到位。第3個，部隊沒到位，你輜重沒到位，後勤沒到位，部隊沒到位，你就不會可能做一個戰略展開來做地面戰。是，所以現在來看的話，伊朗也知道美國地面戰不打，那伊朗就會有底氣。所以我認為雙方會繼續耗下去。好，這場戰爭還會持續好一陣子哦。那等一下相同的問題也特別請教上次哥怎麼看伊朗的這一波攻勢哦？主要打的就是美軍基地，是找到一個新的打法嗎？等一下請上次哥幫我們稍微補充一下。那另外有關於荷姆茲海峽的問題，其實是美伊雙方現在糾結的點，因為呢，伊斯蘭革命衛隊已經宣布了荷姆茲的航運量接近要讓它歸零哦，等於掐住全球20%的石油的咽喉都被鎖死。那
這邊看起來說雙方會不會和談呢？有可能在10天後，伊朗直接回嗆說，這是在賭伊朗人的智商嗎？難道跟美國一樣低嗎？除了荷姆茲海峽之外，現在呢，胡塞也宣布要封鎖曼德海峽。曼德海峽的部分，阿拉伯每天在這邊運送超過360萬桶石油跟燃料，如果出口再度的受阻，影響的又是全球另外7%的石油了。兩個問題，尚志哥怎麼看？好像我們知道美伊的關係的這個戰爭的影響，現在荷姆茲海峽基本上已經停了，完全沒有運了哈。因為在你只要海峽闖關的部分，你要不是被伊朗部分攻擊你，这美國也攻擊你哦，所以現在荷姆茲海峽就斷了。那現在看的部分是曼德海峽。那曼德海峽在7月20號呢，胡塞組織已經確定，那麼要封鎖之後，可以說對於全世界的部分的油價雪上加霜哦。原先美伊戰爭起來的時候，大概油價就漲到80幾塊了，然後曼德海峽一關，那麼一封鎖的話，油價瞬間已經大概突破了91塊，現在大概都是在90塊、89塊上下。現在此刻哦，這布蘭德原油。那我們來看，其實它的影響層面是什麼概念呢？我们知道，其實，在曼德海峽，因為大部分是沙特運的油比較多，那在這裡頭，其實每天原先是大概740萬桶，如果連帶荷姆茲海峽加起來兩邊，每天是2400萬桶。那曼德海峽部分的這個地方的影響性是，一旦這裡封了之後，兩邊最主要的波灣國家的主要的運輸就斷了。那影響所及，其實最大的還是就是亞洲地區，中日韓、印度，包括東南亞為主，這邊受到影響。那你不走，你就只好繞一大圈，繞到海望角。首先呢，在這幾天，其實國際的這個郵輪的運輸已經大漲300%，而且如果你真的要走海望角的話，要多14天呢，2個禮拜，多數十萬元的你要付出的這個油料跟其他的部分成本。所以現在大家在整個市場上看，如果這個部分繼續下去，雖然希望它能夠和緩，有任何開放的機會，但現在你不得不說，現在全世界的航運界、油運界，因為這裡不是只運油哦，還有大宗物品啊等等的化工這些東西，也會使得通膨受到影響。所以現在全世界資本就這幾天在評估說，如果還是這樣子的話，可能它的基準觀察點就是在100，就是油價在100以下到90之間。這個算是基本盤哦，也就現在還會再繼續上漲，大家預估是這樣，但是基本盤。但如果後面持續嚴重，可能超過1個月以上的話，那可能就要油價考慮130到150，那這就是蠻嚴重的。而且這次如果兩邊，你知道之前美伊戰爭的時候，這個曼德海峽還沒有被封鎖啊，這是現在這第一次被封鎖，所以現在大家有真的覺得說，如果封鎖時間更長的話，有可能會達到在一開始在美伊戰爭的時候，大家說哇，最嚴重的是油價漲到200元，那這個就是這個顛覆性的對於全世界的部分的影響。那當然知道，其實胡塞組織其實它其實不只是聽伊朗的，主要它還是跟沙特之間有很多的爭議，所以大家希望是胡塞跟沙特的爭議局部的能夠化解之後呢，讓曼德海峽如果能夠通暢的話，對於全世界油價的幫助會好一些。好，謝謝尚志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中非衝突又在擴大，現在來看到是菲律賓，難道是先揮棍嗎？中國海警這一次特別公開了這個現場的這個衝突畫面哦，做影片來做反擊。那麼仁愛礁現在面臨衝突全面升溫，南海要變天了嗎？今天會來做深度的解析。南海局勢，趕快來看到仁愛礁的另外一波中非之間的衝突。這一次不是只是看到了這種海上對峙的情況，水炮做驅離等等，已經升高到中非雙方做一個近距離的纏鬥、肢體接觸。來自於菲律賓方先發布了一個最新消息，他指控中國海警人員他們持木棍擊傷了這個菲律賓的海軍人員，聲稱呢，菲方人員當時是試圖要用比較冷靜而且非對抗的方式要驅離大陸的海警艇的，沒有想到遭到中方的木棍
給打了一下哦。我們來看現場的最新畫面。菲律賓小艇，這裡是中國海警，請與我保持安全距離，否則由此引發後果由你一切承擔。離開，等我，走。好，這畫面上看起來真的是非常的激烈哦。菲方認為說是中國海警人員激烈的攻擊他，而菲方的水兵遭到頭部重擊的畫面，就是剛剛我們看到的畫面，現在在網絡上面瘋傳。菲方試圖要塑造中國濫用武力的一個形象，包括美國呢最新也出來譴責說中國大陸是在做危險的執法，升高了區域的緊張情勢。好，那另外一方面，中國的故事又跟菲方是完全不一樣的。中國說海警是在多次警告菲方無效之後，才會依法採取一個對等的反制的。整個過程當中都保持一個最大的克制，抨擊菲方歪曲事實，反誣中方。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先請教張將軍怎麼看這一次從水炮的衝突已經升級到近距離的肢體接觸，南海現在對抗正在快速的升級嗎？會不會擦槍走火？張將軍怎麼看？我認為他這是也有克制性的衝突，然後不要讓它升高。第一個，解放軍不參與，是海警船，海警船是執法，那解放軍來就不一樣了，那都是上面又是彈又是炮的，然後你看這個海警船上面連槍都沒有，連刀子都沒有，拿的是棍棒，連刀都没有。那換句话说，這是我們講，這是個克制性的來取締。菲律賓馬德雷山號，它這2艘這個橡皮艇，中國大陸是小艇的，上面8個人嘛，拿的是棍棒。然後注意到都有做錄影，都有做錄影存證，所以那我們知道，既然有錄影存證，那這個的衝突就是克制型的衝突。那中國大陸為什麼在這個時候要這個把這個取締的手段增加呢？我認為時機對了，時機到了。第一個，這個南海仲裁案剛好今年是滿10年，而且是這個月滿10年，滿10年，菲律賓在這方面想要這個類似大張旗鼓、大肆宣傳。那中國大陸人在這個時候沒有動作嗎？就看菲律賓好像在那邊這個大肆宣傳，在這個宣傳戰上面好像要取得優勢。中國大陸想想看，那這個時候不出手，何時出手？第二件事情。就是美國的海岸巡防隊也派了這個船進駐到南海地區，那美國派到新加坡，也到菲律賓，那你這個是針對的目標是誰？針對的是中國大陸。那中國大陸想說，你都派這個那個域外的國家都派了海岸巡防隊的船只過來，那個中國大陸在這方面會退縮嗎？如果這個時候中國大陸沒有做表態，要不是說中國大陸認為美國派的船是有用的，那表示說對我來講產生後作用，中國大陸要表示你派這海岸巡防隊過來這邊想要幫助菲律賓執法是沒用，我照樣執法，我照樣取締，我照樣實施更積極的驅離行動。是，這個表示說我就讓美國來看這一場衝突。那美軍有沒有介入？美國海岸防衛隊不在啊。第3個最好的時機，現在美國跟伊朗在衝突。美國的焦點都在中東地區。你這個南海地區啊，菲律賓你乖一點。我現在重點是在中東地區，我在那個雙海峽、荷姆斯海峽跟曼德海峽，我很傷腦筋。你現在乖一點。我現在沒有分身乏術，我置重點不是在南海，是在阿拉伯海，是在荷姆斯海峽，是在我們講的波斯灣。這個時機要什麼？中國大陸這個時機要出手，因為等到伊朗中東地區的這方面的衝突告一段落，那焦點會過來啊。所以現在來看的話，中國大陸這3個盤算，所以是克制型的、棍棒型的，是小規模的衝突，並不會擴大。好，中國大陸有選擇時機針對於這個菲律賓來做一個出手，那剛好南海仲裁10年，這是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還有這個。停在仁愛礁的馬德雷山號一停了20年，所以中國大陸是不是現在也想出手了呢？我們稍微回顧一下，它當時停的時間是在1999年，菲律賓它刻意將2戰時期登陸艦剛剛提到的馬德雷山號就給它擱淺在仁愛礁了。那他說是單純的技術故障，結果這一放就放了20年。那菲國人員長期在這邊呢駐守，包括他們的人員還有軍事補給，成為中菲南海主權最敏感的一個地方。那中國大陸
大陸為了要趕走這艘船，也用了一些方法，包括他說這長期已經破壞了生態。像是這邊有駐守的人員哦，所以造成了生活污水的排放，或者是造成了這些大量的珊瑚死亡啊、船體這個鏽蝕，還有垃圾焚燒，都破壞了海洋生態。接下來大陸會不會有一個比較大的一個動作，去破壞這個去阻止在這邊馬德雷3號繼續的運補，甚至把這個船給驅離走？那尚志哥怎麼看？我在看這次衝突，我個人倒不那麼覺得馬德雷3號是很重要的哈，因為這裡討論蠻多，還是在這次衝突的時機點，我認為還是有點有趣。因為這個時機點上呢，首先都知道當然菲律賓挑釁的，但是不要忘了，剛剛前面講到這一次有關於南海仲裁10年，對，其實它是2大陣營哈，美國那邊呢拉攏了十幾個國家來說要支持這那陣營，中國你要道歉等等。可是還有一個比較特別的是俄羅斯哦，俄羅斯在這個禮拜當中是這10年來第一次表達是站在中國這邊哦，所以這裡頭當然這裡頭還是有些這個國際地緣政治的這個對應啦，但時間點是還是微妙，有時候這種對抗性就是這幾天其實還蠻高的。除此之外呢，就是大家都看到那個中國大陸官媒哈，就是推出了一個 AI 的短片，這個 AI 短片當中呢，就是有一隻猴子。中國大陸在取笑菲律賓就是飛猴，就是一個猴子，然後兩個人手，就是說表示這個部分是這個中國跟這個歐洲的部分，其實就在這個就都是順着他們所擺布啦。然後最後呢，他想要攻擊一個船艦，就是中國的船艦，被中國這個水炮打過去。那個真的是 AI 做的蠻精密，而且是一首歌來唱歌，而且有英文歌詞。我認為這個諷刺性會太大了。前2天這個整個菲律賓當中的媒體裡頭都針對這個是頭條標題在大生氣哈，我認為有這些意氣之爭，而且我認為每次只要在南海當中有一點衝突，大概都是什麼？都是馬克思在國內當中的政局有一點的問題。那麼最近問題是什麼？其實還沒有疑問，就是沙拉杜特地的彈劾案不順。沙拉杜特的彈劾案在第一次控方當中表達的這個部分，說他要殺馬可斯這個東西，就基本上被駁回哦。所以現在開始要查沙拉杜特地的這個賬的這個部分，是，而且現在真的就是他需要16票才能贏，現在馬可斯只有13票，只有5票中間票，那能不能拉3票過來都很難說。而且現在菲律賓的軍方對於這件事是表態說他們中立哦。就我們剛剛提到跟中國大陸吵的那個國防部長，他既然表達說這件事情菲律賓的軍方是中立，當菲律賓軍方是中立的時候，就基本上有一點暗中支持杜特地的這樣子的意思。我認為這些都是我們看到周邊的因素堆積在南海這一次的事情。我為什麼認為南海這次我都覺得這個馬德雷3號其實比較次要？因為其實在今年上半年到現在值得注意的真的是什麼呢？是美國從今年年初撥補了，無論是在海軍，包括海巡，我們講海巡吧，撥補給菲律賓海巡有6艘哨兵級的快速巡邏艦，跟2艘的這個遠洋巡邏艇，另外還有一些無人艦跟無人艇，都是2027年，就是這5月之後的撥給菲律賓用的哦，是海警的部分，海軍的部分也有哦，其實都是還是有點規模。當然，美國部分從2023年就開始撥補給菲律賓，包括駐紮在蘇比克有很多以無人艦艇為主的各式各樣的，但今年撥補的特別多，所以我認為現在如果說在南海地區當中有一些要大家特別注意的，不是原有的這些爭議，而是如果特別到美國是不是提供給菲律賓海警方面的這些新的船艦，他們有運用上在南海跟中國當中，無論是對峙乃至發生衝突，我認為這個才是非常重要的觀察指標。好，所以這一場的中菲衝突有幾個關鍵的點，包括說美國是不是繼續的擴大對於菲律賓在武器上面的支持。那第2點就是南海仲裁10年，剛剛都提到了，就是美國拉了14國一起來加入哦，針對中國大陸。那中國大陸的部分這次首次有了俄羅斯來幫忙支持表態。那這個仲裁案的最大爭議點，接下來會如何發展？那這個還有中菲現在呢，其實外長在這個東協即將會面，這是中菲外長睽違2年之後首度的坐上談判桌，有沒有什麼可以特別關注的部分？謝大使怎麼看？對，當然中菲之間最大的問題就是這個南海的主權的這個爭議啊，因為事實上菲律賓事實上它是在擴權啊，因為菲律賓在這個從這個西班牙的殖民地被交給美國殖民做美國殖民地的時候，曾經有一個水域的一個怎麼樣一個界限，那麼往北呢，它不超過北緯20度，那北緯20度，所以現在大陸很多學者就說，
北緯20度的話，那巴丹群島屬於中國的。對，因為巴丹群島在北緯20度以北啊。而且它在地理形勢上，它是屬於跟台灣島是在同一個這個地脈之上，海底的地脈之上。所以再往西邊的話，事實上它現在這個巴拉望島，事實上是不是屬於菲律賓都有問題。所以菲律賓不能說獨立以後突然說這個南海的主權都是他的，因為靠近他。因為事實上的話，當時對於菲律賓這個領土範圍的時候，比較明確的一個證據就是，當時西班牙交給美國的時候，他那個所繪制的菲律賓的範圍，那個是應該是最權威的。所以菲律賓對於南海來講是沒有任何歷史法律的根據，就在胡鬧的。哎，靠近你家就是你的。那這個世界如果用這個原則的話，那他老早大亂了，對不對？那是不是與那國島靠近台灣也屬於台灣啊？對，它離日本遠得很啊。是。所以這些問題就變成就是說，菲律賓那最近他這個所謂的2016年的南海仲裁案10週年，你知道美國幫他拉了14個國家一起表示支持，就這14個國家裡面沒有一個除了菲律賓以外，都不是南海周邊的國家。還跑到什麼愛沙尼亞，什麼立陶宛。那個在波羅的海，離南海根本是這不叫108000里的。而更有趣的是，南海周邊的國家除了菲律賓以外，沒有一個國家加入美國說你那個2016年的什麼南海仲裁案，我來重新支持你，沒有聯署就表示不支持啊。美國搞這種東西就是50K啊，你們都來支持。越南支持沒有？越南沒有支持，對不對？馬來西亞有沒有支持？馬來西亞沒有支持。印尼有支持嗎？印尼也沒有支持，所以這個是根本就是從這些周邊國家都不支持的，然後就是一場鬧劇嘛。那對我們來講的話，更荒謬的，他居然說我們那個太平島是屬於島礁。你知道這場審判不但他在程序上他沒有管轄權之外，他那個實質的審案，他的實質的裁決更荒謬。別的我們就不說了。太平島他說是屬於島礁，你知道太平島是完全符合國際海洋法公約第121條，是屬於島嶼，而且是可以作為劃設領海基線的島嶼的。因為121條規定非常清楚，有3個條件。第一個，島嶼為自然形成。日本在那個沖之鳥那個一塊礁石裡面，他給它旁邊用混凝土把它搞成那不算島。太平島自然形成，然後呢，高潮時浮出水面，那是絕對是事實。第3個，它怎麼樣？它能夠維持人類在上面的經濟生活。你要簡單的就說你要有淡水了，你要可以種植一些作物。哎，我去過太平島，我本身去過0.5平方公里，上面既有井水可以維持這個井水，另外它的土壤也可以種蔬菜。也可以種椰子，那上面椰子樹一大堆啊，所以就變成這個裁決居然說我們的太平島，不符合121條，那不就是當時馬英九總統那時候提供了很多資料給這個所謂的仲裁庭，而叫他們派人來看，他們自知罔聞，最後的決策說太平島不屬於島嶼，那這種決策的話，這種裁決，光我們這邊就要跳腳了。對不對？你這是什麼裁決啊？你看到你等於是指鹿為馬，對不對？你明明看到這個事實擺在眼前，你都給他說不存在，那這種判決不是一個笑話嗎？所以不要講這2點就已經讓人家覺得真的是根本就是一個胡鬧，而且稍微有一點常識的都知道，仲裁一定要雙方同意。對不對？而且雙方同意以後，仲裁庭，而且要選擇在哪裡仲裁。你可以選擇仲裁地點，你還要選擇仲裁員，也是由當事方大家來選的。請問一下，這個根本沒有人參加，只有菲律賓一方參加的，你這個庭就不能成立啊？那你怎麼最後還有成立，還做了一個判決？而判決這麼荒謬的，連太平島你都把它說成是島礁，所以呢，這個完全是怎麼樣？一個政治性的一個案件，完全沒有法律的合法性，不合法啊。然後呢，
也沒有任何拘束力，就是一場政治鬧劇。所以呢，不但這個國際社會只有少數聽從美國的這些小國來加入聲援，10年以後也不就14個國家。那最重要的是，所有在南海周邊的重要國家，沒有一個是對這個什麼10週年，人家沒有任何表達，也就是說，就是一場鬧劇。好，謝謝謝大使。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日本的重量級企業現在拉起了警報，中國大陸的稀土戰今天要來看到已經重挫到，包括了日本的三菱重工、日立、信越化學都遭到鎖定了。稀土戰在升級的時候，包括了當地的軍工、高科技供應鏈會不會迎來危機？歡迎觀眾朋友留言來跟我們一起做互動。如果您認為會對日本的產業造成影響很大的重擊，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這個影響不深，日本自己有其他的方案，幫我們留言寫2，一起來做討論。3個火線話題，等一下一樣，我們請來賓來幫我們做解答。好，我們現在要来看到這個中國大陸的稀土戰已經好一陣子了，但是現在有了一個最新的數據，光是6月份哦，現在呢，在這個中國大陸對於日本的制裁的部分，其實5月的時候有稍微放寬一些，但是呢，在6月的時候，对日本它有在祭出4大戰略元素，給它幾乎是斷供。這當中包括了加、敵、特跟乙，全面來做一個精準的打擊。為什麼鎖定這4個元素？等一下來看。第二件事情，現在其實有具體的企業已經受到了影響，都是日本的這些重量級企業全面承壓。包括我們剛剛提到的幾家。那如果稀土繼續管制的話，日方也做了一個經濟的一個估算。損失恐怕達到2.6兆日元，對日本產業的重擊有多嚴重？那麼現在包括了美國跟日本，他們都投了，包括有美國的部分投了數千億要重建去中國化供應鏈。日本方面現在開始拆解它的馬達要回收稀土，能夠成功擺脫中國供應鏈嗎？好，今天我們會來做深度的剖析。好，這一場稀土戰現在已經不是貿易反制，可以說是精準打擊。我們來看到中國大陸對於美國的打擊是，其實呢，6月份對於美國稀土出口雖然已經回升了，但是上半年的話，整體的量還是比當時中美貿易戰前暴減了大約幅度高達2成。那中國6月份則是持續收緊，對於日本的出口已經降為0了。就是這剛剛我們提到的4大元素，直接打擊到的就是日本的軍工跟它的製造業2大核心命脈。好，我們看看這4個元素的稀土為什麼這麼重要。先看到第一個銻跟特哦，它們這些是屬於高性能永久磁鐵的關鍵原料。鎵的話就是跟半導體、5G 有關了，所以是科技產業。再來乙的話是大量的用在不管是這一些航太的發動機、材料或者是雷射系統、半導體都有關係。具體已經拉起警報的企業，包括了三菱集團5大核心企業，像是三菱造船啊、三菱重工等等哦，其實都有受到蠻大的一個影響。那這當中包括他們參與了飛彈、防空系統、軍艦、戰機零組件的一個製造。好，再來我們要看到的是日立企業也受到影響。影響的就是它的工業設備、能源系統、高階電子的生產，還有牧田跟信越化學，影響的是半導體企業，甚至連我們來看到手錶相關的企業 ，Citizen 跟歐姆龍也公開示警，如果出口再持續的受到限制，未來的財務會受到嚴重的打擊。好，所以為什麼北京6月份要針對這4大元素做一個收緊的動作？哪一樣元素對於日本產業受害最深？那介大使怎麼看中國大陸的目的？現在看起來，我看了各界分析哈，現在4種稀土裡面哈，就是銻跟特，這2個這個稀土啊，對日本的傷害最普遍最大，因為它基本上是就是說，主要用於新能源，主要用於這個風力發電，那麼甚至汽車
製造，還有怎麼樣，還有這個有關的這個晶片製造的這個最重要的材料就是永久磁鐵，這樣子的這個關鍵的這樣子一個產品的製造會造成致命性的傷害，而且最重要，它沒有替代品。也就是說，你失去了永久磁鐵這樣子的一個重要的這個工業的一個這個產品裡面重要的这個最重要的元素那你的打擊面是非常廣的，打擊面非常廣。那你其他比如說鎵的部分的話，它主要是用於這種高精密的這種通信或者說是這種雷達，這裡面很重要的。那它打擊的這些產業是比較不是面這麼廣，可是你如果是永久磁鐵它的整個生產受損的話，那這打擊面就是一片。那當然中國大陸對日本的這個禁運基本上是針對日本新型軍國主義崛起，然後呢高市早苗這個妄圖干涉兩岸的事務。那中國大陸認為這個是對中國大陸核心利益的一種公然的一種威脅，那必須要對這個新型軍國主義的抬頭採取一個強制的、一個決斷的、一個怎麼講、一個能夠把它嚴阻的一個有效的辦法。那最有效辦法就是把日本的軍工的力量，甚至日本的經濟的製造的力量把它削弱。如果說不能夠再展現在這一方面，中國大陸有這個能力的話，那日本會完全是一意孤行到底。那只有讓日本在它的軍工產業跟它的這個整體的製造能力受到了嚴重的打擊之下，那麼才會第一個有效的遏制日本新型帝國主義的崛起，另外也會讓日本重新評估它目前跟中國大陸的關係。是不是這種挑釁式的、這種公然挑釁或者公然與中國大陸作對的這種政策是不是有調整的必要？所以我覺得中國大陸的目標也是非常的清楚。那目前為止看起來日本幾乎沒有反擊能力。好，所以大陸鎖定這個迪根特，現在看起來是影響最大，直接打擊到日本的軍工跟製造產業。那其實有具體的企業受到影響，再念一次，包括三菱重工、木田，還有日立等等。接下來的持續的對於產業的打擊或者企業的打擊又有多嚴重？尚志哥怎麼看？我們知道，其實稀土呢，日本自己也有，但占的很少，1%，而且主要稀土無論從開採到最後你要提煉當中，它有很重的污染或者要很高的能源，所以呢，日本基本上過去都不在自己的國土，日本国內做這件事情，都是在外面做。那所以現在我們看到呢，日本還是日本政府啦，看到高市早苗跟整個他們經濟產業省到處全世界去結盟，他們還是要想盡辦法在3個方面來解決這個問題。首先，第二個部分到處收礦，跟大家一起合資；第二個部分是一起結盟，然後一起討論如何來共同運營；第3個部分是以跟歐盟為主，希望能夠定這個稀土的未來從標準到價格，由他們來控制價格。你都不生產，你控制價格，但是基本上日本政府現在在營造這樣的狀況下無一不語。然而，就如同剛剛大使前面所提到的，現在的這一些重稀土跟輕稀土，真的对日本的這種影響我覺得真的是苦不堪言。而且看起來日本政府有壓制，他們把自己內部的這個工業跟製造業的嚴重性對外說出來。我們剛剛講前面提到迪根特，這個其實是在2026年1月份一宣布的時候是直接跌落谷底，就零了。就這半年就沒有任何一點點進到中國的市場。那我很重要的氧化鋰的部分，在一開始馬上就跌90%，到6月之後也都完全1公斤都沒有再進到日本了。那我們都知道這些，另外還有7種的重稀土，其實也都是從1、2、3月的時候立刻大降很多，到4月之後都80%沒有再進來。你看。重稀土都沒有進來了，輕稀土呢還是有持續進去，因為有很多的一般的製造業日本用，但是也減了30%左右。所以你看這樣子的減量，那對日本的部分都知道，我還是整理一下。首先第一個影響最大、面向最大就是汽車業。那現在其實豐田、本田這一些所有的日本的部分汽車都受到影響很多部分產線其實是有萎縮的。第二個重要的其實是半導體業，我們到時候信業化學就受到很多影響，因為這裡頭像氧化鋰這些東西都是重要的。第3個影響是整個供應鏈，製造業的供應鏈大大小小，包括機器人包括等等的這個
包括這種所謂這個太陽能啊、風電這些裡頭需要的東西，其實都有關。好，第4個是最關鍵，那就是軍工業。軍工業剛剛提到的川崎或三菱都是，而中國其實看起來最重要的就是要打軍工業。那我們知道，在整件事情上當中，是確實從高市掃描，在去年不是說台灣有事一氣研發的，但目前看起來好像不只是懲罰而已。中國大陸現在是一個大戰略，因為軍國主要起來，軍工業就是要打。所以中國大陸的說法是以軍民兩用管制。那麼到現在為止都知道，已經有80家點名的機構跟公司，其中有40家是黑名單，另外40家其實是關注的哈。要知道，其實現在影響性，你以為日本不會到處買嗎？他們到處去找，可是為什麼買不到或很難買？因為我們舉個例子，現在剛剛講重稀土這7種。1克就超過2萬人民幣。我們講說氧化鋰吧，在中國大陸的境內的時候，1公斤是8塊美金1公斤，在歐盟1公斤是1200塊美金。你看這樣子的價錢，你能買嗎？過去便宜就能買到，現在就買不了。所以我覺得這部分的影響性對於日本方面的產業影響，端看大陸是不是要把日本的製造業，尤其軍工業打到殘、打到爛、打到死。如果會。中國大陸的戰略就是這麼做的時候，我認為這當中沒有任何消停跟改變的可能。好，所以日本現在趕快想辦法。那真的辦法也不多，除了做回收，上次我們提到之外，現在呢也去拆提煉馬達，要提煉出稀土，但是也被這個外界笑說，這個報廢週期恐怕需要15到20年吶。你到底要怎麼做？然後再來就是稀土的提煉，重稀土的精煉能力都還是握在中國手中。日本有辦法成功嗎？啊，張將軍怎麼看？我認為日本他要去紅，去中國的這個中國化的供應鏈，我認為。日本在這一方面不是成功不成功的問題，這是日本的一個重要的手段。他要凝聚國家意志。他的戰略目標跟去中國化這個路線來看的話，並行不悖。我就是要凝聚我的國家戰略目標。那有3個步驟，第一個步驟就是要凝聚國家的意志。那這樣越抗中越反中越去紅。日本的國家的意志會越凝聚，所以不是經濟的問題，是國家戰略目標的問題。我就是要去中，我就要走抗中的路線，我才能夠凝聚。因為日本的經濟表現並不好，那要怎麼凝聚？就是去中去紅，所以這個路要走。那第2步要做什麼？第2步就要進行修憲，因為我國家的意志凝聚了，我就要修憲，非戰憲法基礎要修掉，我就有正式的軍隊了。因為現在日本沒有軍隊，只要自衛隊。那他一修憲完畢之後，修憲的話就第9條一修掉之後，就是日本國防軍，日本武裝部隊就出來了。那就是正常國家的模型就出來了。所以他这要走，那就有戰爭發動權。日本就變成一個正常國家。第3步驟，發展核武，因為周邊國家包含朝鮮半島、包含俄羅斯、包含中國大陸都有核武，唯一日本沒有核武，所以他第3步就要走向核武。有核武了，有國防軍了，有日本的武裝部隊了，憲法也允許有戰爭權了，日本才是一個正常的國家。所以去中抗中絕對是日本要走的路線。所以中國大陸對日本限制它稀土對日本的出口，日本會屈服嗎？我認為日本不會屈服，剛好正中日本的下懷，就是作為凝聚它國家意志的一個重要的工具。好，謝謝張將軍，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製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好，中美之間的科技戰，現在美國說呢，打不過我就來禁止吧。禁的是什麼呢？華府最新放話了，他要來封殺不是中國大陸的晶片而已，這一次轉向要來封殺大陸的開源模型了。尤其今天會來特別談到 Kimi K3，現在因為太火了，美國說那我也要來禁哦。那但是現在的問題是，全國都在封訂閱，美國喊暫停，真的喊得停得下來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做一個深度的
剖析這一場中美之間的科技戰。如果你認為中國大陸在 AI 戰能夠保持領先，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美方可以保持優勢領先，留言寫2，來跟我們一起做互動。好，這一場人工智慧戰的一個關鍵爆發的另外一場戰爭點，就在於現在太火紅的中國大陸的 AI 公司月之暗面，上周不是發布了它的 Kimi K3開源模型嗎？結果這一發布之後，因為太受歡迎了，震驚了美國的矽谷跟華爾街，甚至是連國安系統都開始關注了，因為太多人使用了，所以川普說呢，我決定呢要來考慮對中國大陸的 AI 模型來實施使用的禁令，理由是因為中國大陸的 AI 模型大家都在使用的話，會不會影響到我們的國安呢？包括可能會產生資料外洩啊，或者是這些模型被拿去產生更多的資料，他們就會讀取到更多有關於美方的各種國安資料呢。好，所以現在也說了要來禁 AI 模型，到底有沒有可能呢？好，真的只是一個國安的考量嗎？因為我們在商業上來看到這個數字也是蠻驚人的。美國企業 AI 模型 token 每周使用中國 AI 模型的佔比，2024年的時候我們看，當時只有4.4%，一個非常低的數字，但是現在光是今年到7月份為止，已經大幅升高，超過了56%了。現在包括了美國自己的企業 OpenAI 跟 Anthropic 都說受到威脅，希望積極游說說，川普啊，乾脆我們也考慮採用開源模型，可不可以？好，川普為什麼要封殺中國大陸的 AI 模型？國安考量還是保護美國自己的產業？他大使怎麼看？美國從頭到尾就是競爭的考量，沒有什麼國安，國安基本上就是借口，借口。那這次這個 Kimi K3 事實上引起美國幾大這個 AI 大模型公司的恐慌，恐慌最厲害的就是 OpenAI 跟 Anthropic， 因為他們兩款原來在領先的這個大模型明顯被 Kimi K3 這種各種的這種指標所超越，而且呢。Kimi K3 第一個搞開源，第二個它的使用的這個價錢比他們便宜太多了，而且它也造成一個整個美國硬體界的所謂的這個 GPU 這個圖形芯片的這個一個恐慌，對，因為它成功的減低了對於晶片的這個依賴度。那美國的其他的這種大模型都是靠大算力配合這個 NVIDIA 的大算力，那這個中國大陸的這個幾個大模型，從 DeepSeek 到現在 Kimi K3 基本上都可以在中國大陸現有的晶片上來運作。是。那這 Kimi K3 它是同時可以在這個中國大陸華為的這個昇騰芯片上，跟這個美國的 NVIDIA 的芯片上來運作。所以呢，這個對美國來講，是一個很大的震撼。所以呢，美國這些政府還沒表態之前，美國的公司先表態了。那也就是 OpenAI 它一個高管，他是事實上 OpenAI 主管未來戰略的一個高管，他這個人叫這個Ball， 就是裘，他姓裘 BALL 稱鮑爾那他寫一篇文章了，他就是在 Kimi K3 出來以後，他就在網上寫一篇文章，他建議美國政府要用什麼？要散布恐懼。怎麼樣散布恐懼呢？你就是要散布一個消息，就是說這個中國大陸的這種 AI 大模型都有後門，它會竊取你的資訊，它會竊取你的這個內部的機密，所以要來散布。散布以後就會產生一種寒蟬效應。這寒蟬效應就是說，很多美國大公司因為怕這個公司內部機密被這個中國大陸的這個大模型這個 AI 大模型的公司所收取那造成它將來競爭發展上不利，就會不用中國的這些所謂的這個 AI 大模型。所以這個文章一出來以後在各方壓力下，它已經撤下來，因為實在太沒品了，這麼大一個公司競爭不過別人就出此下策，還公開寫出來。不過美國政府會不會採取這樣子禁絕的方式？美國的專家有兩批意見，一批就是說，你對中國大陸的科技禁止你只會造成憤怒，可是你沒有辦法阻止中國的進步，你會加速中國的進步，所以這個現在美國是一個他們的心靈的拷問。那麼看川普先生如何接招吧。
好。現在是政府單位跟企業單位都很緊張哦，美國的部分，那就是因為我們要來具體看一下，到底為什麼他們認為 Kimi K3這麼的讓他們這麼的緊張。我們先來看到這個 CG 上面有一個是 AI 模型的綜合排名哦，這個是在我們看到全球的綜合排名的部分，前3名其實呢是 Cloud 跟 GPT 佔領，那第4名才是橫空出世的 Kimi， 其實。速度非常的快哦，才一出世，它就已經列在第4名的部分。那如果看到具體的細節的話，我們看到這個前端的程式設計盲測的部分，它現在 Kimi K3是拿下了第1名，甚至超越了 Cloud 跟 ChatGPT。如果在涵蓋推理能力、程式理解等等的知識的話，綜合指數是僅次於2款剛剛我們特別提到的這2款模型的。那現在 Kimi K3的早期表現，美國媒體說叫做在 AI 圈掀起了。驚嘆，在矽谷跟華府拉起了警報，那也把它定調在中國大陸的 AI 實驗室追上美國的一個最新案例。商業內幕這個媒體也做了一個分析 ，Kimi K3 造成轟動的3大原因，第一個性能大幅提升，第二個價格的優勢哦，它的這個成本是美國。比它高了大概3倍左右，再來就是它有開源的這個能力，所以呢，允許更多的工程師可以加入，在這當中，開發者也可以做查看、修改跟部署。上次哥怎麼看？好，我們先看到它這個排名，事實上是盲測的結果，也就是說他都不知道這個東西是 Kimi， 所以測出來發現怎麼這麼強，大家是很驚嚇。好，先看是強，結果後來大家在仔細了解的時候，去仔細去追，你知道好多大神發現它真的不是蒸餾Kimi 現在不是都 ChatGPT 都批評 DeepSeek 什麼？你們中國的 AI 都是蒸餾，就發現不是蒸餾，它是原來自己的開發，而且是開源的，還這麼強，大家是很難想象的，所以大家都很驚嚇。好，如同剛剛其實是講，就是這幾天發布之後，就在以美國市場為主的大量的下載跟運用，直接轉移過去用 Kimi 的，真的不知反幾，使得逼迫 Kimi 就是在前2天宣布說他們暫停在提供。一個這麼剛開始的一個優惠下載停了哈，他們負擔不了。其實就這樣子，我們不講複雜，就是第一個 AI， 第一要強，第2要便宜，第3個要能夠靈活的改動。Kimi 的部分的，我們講強就是這樣一樣強，所以沒什麼了不起。真正的部分是便宜，它的便宜有幾個關鍵，你要知道我們在如果輸入很多東西，特別是很多公司要用，它還有很多的文檔。在你在用類似所有的 Cloud 或 GPT 的時候，你在輸入，如果特別是你寫程式打了一大堆，你打進去的都要占 token 可是呢 ，Kimi 不用 ，Kimi 有它的緩衝的能力，就是你打100萬字進去都不算錢。所以你只在還沒有開始跑之前 ，Kimi 就幫你省很多。而且要知道，我們作為企業運用為什麼現在包括 Airbnb、Uber 跟 Spotify 都用中國的？因為現在如果你要大量的運算跟文檔跟客戶的資料的時候，我告訴你，其實你用 Cloud 是貴死了，貴松松。就他在讀你的一些既定的文檔，比如說你要計算，你要做程式，你要等等的，或那各有擅長。可是呢 ，Kimi 的部分是你這些在所有跟文檔當中，它很便宜。所以對於現在美國現在是這樣子，到6月下旬、7月的這一波為主，60%。美國企業大大小小上市公司60%，60%以上都已經用中國的 AI， 而其中現在很高的都在用 Kimi。現在大概只有跟政府、金融有關的，他們要非常防護安全的，那麼以及非常大害怕股市受到影響的這些公司。但舉凡只要是美國現在新創公司1000人以下的這些中小企業，大幅度的都在用中國的部分的這個現在的 AI。所以我覺得現在這些東西，中國大陸不只是開源。剛剛講強便宜又能夠靈活這件事情，接下來月底還有一個那個就 DeepSeek 馬上在月底就要公布它的 V4了，基本上也應該不會輸 Kimi 啦。如果又有一波打來，美國真不知道怎麼辦才好。好，同一個問題，張軍怎麼看？我認為這個 Kimi 可以屬於2大優勢，第一個我就是便宜，我因為這個便宜我低價，那個市場強調的是一種經濟原則，它會來衡量哪一個是比較經濟，哪一個比較便宜的。那 Kimi 在這方面佔的優勢。第二個開源，因為我這個開源了之後，我的這個資料庫這個模型體會越來越大。那我現在2.8兆，我們知道1000萬就已經很大了，2.8兆是什麼？就是28萬個1000萬，哇！你看看不得了了。這個那你看看這個數量是多大？那這樣呢，讓來做使用。那來做使用的狀況下，人數激增，我們要
大家都來用這個，那就會滿載 overloading。這個一滿載之後就要做管制，要不然現在人家已經繳費的反而用不到了。对，那你新進來的你就要開始享受，所以它從這個代表什麼意義？表示它整個膨脹非常的快速，大家都在使用。我認為這有3個特色。第一個，為什麼會產生這個狀況呢？除了價格之外，第二個我們也想到，就是因為大家想要來有一個客觀的，那我來看一看客觀的資料是怎麼樣，是有一個對照組，我不要只看 Cloud 或者是看 ChatGPT， 那我來看一個這個 Kimi， 我要來比對照一下，我不要只是一言堂啊。那有個對照組，有個科学組，那就不一樣啦。是這個樣子，這個因素啊。第3個呢，我認為美國會走向以國安因素，因為它是開源，以國安因素做保護。美國都是這樣子，打得過的時候開。